全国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顶尖赢家》节目，我是李建明。我相信大部分的投资朋友呢，被昨天的大盘开高走低啊，甚至上海 A 股呢一天重挫7%吓到。昨天很多老师告诉各位呢，空单大获全胜大赚嘛。而我昨天在正声广播前台呢，下午2点半到3点的节目呢，怎么告诉各位的？我说我们手中还是什么，全部多单啊。如果你昨天随便去杀低的话呢，今天大盘开高走高怎么办啊？而那些昨天讲说空单大赚的老师，今天他要怎么交代呢？而你昨天如果听我的节目的话呢，我相信你就很清楚今天早盘你到底要怎么动作嘛。因为昨天呢，你或许会觉得这个盘很弱势啊，你想要去杀低股票，或者说呢反手放空。你如果把我的劝告听进去的话呢，你今天还是要持续的做多。当然，你要做多的标的的话呢，你要选择走回升的个股啊，不是抢跌升反弹啊。所谓跌升反弹的话呢，就是说呢，它股票呢跌很深嘛，那股票也不会天天跌啊。跌升之后的话呢，会酝酿一个什么快速反弹。重点是呢，你要利用反弹呢，赶快把这些弱势个股呢停损卖出啊。你要买是什么？是走回升能够持续创新高的标的啊。有一档股票呢，我在去年9月26号呢，就推荐给各位，当时的价格才几块，22块啊。而这档股票的话呢，我昨天节目中也有讲哦。昨天逆势大涨，今天呢，盘中量增涨停板来到58.4啊，投资朋友已经涨超过1倍嘞。你说不要讲太久，老师，我的记忆呢没办法呢延续这么久啊，那可以。你从去年12月1号的话呢，它30块到今天最高58.4，涨了几趴？95%。也就是说呢，你买进一张的话呢，你可以赚95%啊，100万资金可以什么赚95万啊。你说股票市场可不可以让你的财富倍增？它只差5%就可以让你赚1倍。重点是你晓不晓得呢？在它刚刚起涨的时候呢，勇敢的介入嘛。当然，微端的题材的话呢，我之前告诉各位，它是什么？指纹辨识模组的什么？高门斗气啊，独家生产的厂商啊，它是属于 Apple 概念个股啊。所以，如果你错过了微端，我也不会呢在今天冲动呢跑去追高啊，我不会让我的会员呢冒这样的风险啊。因为你今天呢，如果追涨停板的微端的话呢，你到尾盘的话呢，你是赔钱的。所以，同样一档股票，为什么有人买是赚钱，有人买是赔钱？啊，就是买卖点的问题。好，我昨天呢在正声广播电台呢，直接告诉各位，我们昨天呢买进一档股票呢，2459的敦吉啊，投资朋友，为什么昨天呢大盘开高走低，它却是开高走高，而且盘中量增涨停板创新高？很简单嘛，它也是 Apple 概念个股啊，因为它生产的这个 OIS 啊，这个是属于 iPhone 6 Plus 啊，这个所谓呢。这个光学防守阵的这个功能啊，那你想想看哦，现在市场上啊，是不是手机的一个尺寸越大的话呢，好像啊这个越受欢迎？很简单嘛，因为现在呢，大家习惯在这个桌上型 PC 或者 notebook 的去什么去上网浏览嘛，现在用手机就可以了。那手机如果呢这个5.7寸现在是市场的主流啊，萤幕够大的话呢，你就不用动不动下页啊。因为一个萤幕里面的话呢，可能就有你要的资讯嘛，所以现在手机是越做越大，所以 iPhone 6 Plus 为什么会卖的比 iPhone 6来得好？而且重点是呢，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呢，美国联合航空呢，他说哦，在今年呢要采购呢，给每一个空服员呢一只 iPhone 6 Plus 的手机啊，哦，这样加起来的话呢，至少是3万只的什么销售量。那等到你将来知道这个利多的话呢，相关概念个股呢早就飙翻天了。而且呢，这个有一档股票的话呢 ，F 续新啊，6451啊，代号6451啊，会在1月26号呢第一上市啊，它的挂牌价格110啊，而它所生产的这个陶瓷基板的材料是向谁去采购的？去向敦吉啊。所以你看呢，这个它不但是属于 Apple 概念个股，因为呢 iPhone 6 Plus 的话呢，它这个防守阵的这个 IC 晶片是跟日本的瑞萨半导体订购了。那日本瑞萨半导体的话呢，要跟谁拿货？要从哪边出货？要从什么？要从敦吉啊。你现在看投资朋友，你去买手机的话呢，比如说你要买 HTC 宏达电的手机啊，
你会不会跑到宏达电公司去买手机？不会嘛？你一定在你们住家附近的什么手机通路商去买啊，所以也是一样啊。所以通路商的话呢，是属于什么一个产品的下游部分啊。所以呢，你看这个敦吉的话呢，它的商机呢就在这边嘛。哦，等到将来呢，你看它利多的时候呢，股价早就飙翻天了嘛。而且呢，我昨天告诉各位的话呢，你今天早盘的话呢，你都有低接的机会啊。我们今天不但一张都不卖呢，我们逢低还加码买进啊。结果呢，你看到尾盘呢，是往上拉的哦，而且呢，有没有再创新高？这一档股票就是标准的走回升的个股啊，就好像呢3285的微端都是一样啊，对不对？你要买这种股票才可能赚到钱呢。好，有档股票呢，昨天呢是跳空跌停板3682的亚太电哦，你看到呢底部爆大量啊，你认为这边可以抢反弹，可是呢，你看到收盘的话呢，还是往下灌哦。所以这种股票的话呢，你不要去想反弹哦，不会有太大的获利空间。你相信李老师，股票不是跌很深你就可以买。我已经告诉各位很多次了，在股票市场你要赚到大钱的话呢，千万不要预设立场。哦，你觉得微端涨太多了，还很多人去放空3285的微端呢。因为到昨天呢，它的券资比呢高达37.1%啊，你不敢做多也就算了，逆势放空，结果呢口袋空空啊。你要看得懂趋势嘛？那昨天告诉各位呢，空单大赚的这些所谓的老师啊，今天要怎么交代呢？你看今天大盘，今天大盘是开高走高你还要空吗？你昨天是空在地板上哦。那如果明天继续涨呢？所以投资朋友呢，投资股票你要这样什么？一定要方向正确啊，要在对的时间呢做对事情啊。重点是呢，你要怎么选到好的标的啊？好，我在去年呢，12月22号的时候呢，我有请各位呢把握很好的一个机会。我们当时呢推出什么标股体验啊？你都不是我的会员哦，你只要把电话拨通，说我要参加标股体验，恭喜你 ，bingo！ 因为在去年呢12月22号呢，我推出呢免费的标股体验，隔天我就让前一天呢打电话进来要体验标股人呢，34万买进8086的宏捷科啊。你看这一波段最高多少？投资朋友，你看一下，回首来时路，从34块呢涨到1月14号最高48.6，涨了几%？ 42%，等于是6只涨停板哦。你都不是我的会员哦。你如果能够呢借着标股体验的机会的话呢，你可以赚6只涨停板。重点是你能够抱那么久吗？我可以告诉各位啊，很多的投资朋友呢，就算你有来体验标股呢，你隔天34块买进啊，最多是撑到什么？2天后你就什么被洗出场了，因为你不跟我的会员一样是买在波段起涨点呢，而有我的带领的话呢，你可以赚一整个波段呢。我们也不可能卖在最高点呢。重点是呢，如果你在1月14号去追高的话呢，你能够赚到钱吗？所以很奇怪，为什么同样一档股票，有人买是赚钱，有人买是赔钱？老师啊，你那个时候呢来体验标股呢，我来不及参与啊，可不可以呢再给我一次机会？可以。我们今天一样啊，因为呢你是相当幸运的投资朋友，刚好呢看到我们网络 TV 啊，我们今天呢特地一样推出标股体验，可是呢限来电前5个名额，所以你动作要快哦。如果你是第6个或第 N 个打电话进来的话呢，我就要跟你说声抱歉了，你要等下次的机会。所以我们今天呢推出标股体验，你如果把电话拨通，而且在前5个名额之内的话，我明天开完盘之后的话呢，会挑选一档标股，请我们的业务主管呢亲自通知你买进。那重点是呢，什么时候该卖出，可能呢就要靠你自己。那如果说老师啊，我不想要呢去烦恼什么时候买或者什么卖的问题，好，那可以，你利用今天呢我们的168一路发圆梦专案的话呢，直接跟着我操作，你就不用去烦恼呢什么时候该买，还有什么时候该卖的问题。电话拨通，自然财运亨通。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